西瓜苗。那你们拿一个地板就行，走那边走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应该就是这里了。没种过西瓜，也没种过，怎么感觉好难啊？来，我试一下啊，妹妹。可以了。哦，好，明白了。完美，懂了吧？懂了。你们拿这个吧，这个轻松一点。来，我用铲子。是不是铲子会慢一些？拿我这个吧，我跟妹妹可以一起。没事没事，你们玩这个就行了，我这个慢慢的，一个人一条。 OK Go。 给，谢谢。这个没有插秧那么累。你这个好慢，我现在才铲到1、2、3、4第五个。为什么这西瓜下面全是土块呀？小铲子真的是要铲死人了，我快种完了。小恩应该可以从这边这样帮我割吧。好。那个笑得好慢啊。要不要换一个？没事没事，你们慢慢玩呗。我这个种完了，没事，这一片地都要种的，你以为呢？真的假的？太年轻了，还是。从我第一次来，我第一天插秧插了几个小时我不知道，结果我那片秧花了3天插完的。全都种完，得再拿点苗过来吧？对。那你先把这个给我用一下，妹妹。让我享受一下方便快捷的生活。给你给你。喂，哎呀，呵呵，我也有了，得劲，用这个还是舒服啊。